你的电费余额已经不足。你的电费。还在因为电费纠结空调开不开？别纠结了，零电费空调让你真正实现空调自由。不相信的话，跟我到展会上一探究竟。我身边的这台空调外机和家用的空调外机在外观和体积上没有什么差别，但是它却是一台不折不扣的零电费空调。它是怎么做到的呢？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空调呢，就是我们的光储制柔家用分体机。这套空调系统呢是采用光伏直流直驱技术，它是通过屋顶铺设的光伏板发出的直流电，直接为我们的空调提供这个动力。那我们格力呢采用了非常多的先进技术，可以把我们光伏发出的不稳定的直流电调制成非常平稳的直流电，给我们空调使用，实现真正的零电费运行。可以光伏直驱接入，也可以实现市电的接入。您刚才又说接入市电了，感觉用电费还是有点心疼。其实我们格力的这个空调系统呢，也可以打造成一个不用电费的一个离网型的系统。这套系统怎么实现呢？就一定要使用我们格力这个自研的光储一体机系统。有这个光伏发电的时候，那我们就直接把它除了空调用以外，还可以存到储能里面。等晚上没有这个太阳光的时候，那我们就可以把储能里存的这个直流电呢再放出来给我们的空调使用。这样的话就可以实现这样一个24小时完全不用电网的这样一个电费。除了刚才我们看到的家庭的光储直流解决方案以外呢，我们的整个产品系统还广泛的运用到了商业、工业以及冷链这样一些场景。我们的系统产品解决方案呢，已经广泛应用在全球各地，比如我们海南的博鳌亚洲论坛、粤港澳物流园、杭州亚运会，真正是为用户着想，为用户节能。